3亿年前的古生物会是什么模样呢？相信很多人都想知道。近日，来自德国和瑞士的科学家们利用现在的机器人技术，复原了一只生活在3亿年前、如今早已灭绝的古生物化石。正朝我们走来的就是科学家们最新打造的化石机器人。这种大型食草四足动物生活在大约3亿年前，如今早已灭绝。目前只有它的骨骼化石和脚印化石存留在世。科学家们将这两种化石联系起来，再利用生物力学、计算机模拟、活体动物演示等技术手段，复原出它行走时的模样。科学家们表示，这种动物生活在生物从海洋走向陆地的时期，处于生物进化的关键交接处。对它走路方式和步态的研究将帮助人类进一步了解生物行走的进化过程。And this is a time where animals started having their own eggs that they could lay in the sand as opposed to in the water. And that was a key moment of evolution, because that allowed really to go everywhere on ground and never need to stay close to water. 结果显示，这种动物在行走时并不会将肚皮拖在地上，而是更倾向于使用类似鳄鱼的步态。身体稍向上挺立，肚子悬空。因此，研究团队表示，这种相对先进的运动方式演化时间比此前科学家预期的更早。